那开大的哈。哦，这个这么大能砍动吗？能砍动，能砍动。你看看没呀？看没呀？啊，看没哈？好。哟哟，快跑！快！大爷，来了。你看我这里家里呀、有一把这个，就是很多年的这个羊骨头的一把啊砍骨刀。啊你看一下这个能修一下吗？啊！能修。你看一下。哟，这钢板来。对呀、这个是好钢哎。哟，那好钢呀！能修吗？能修，给你抹分块。这个修要多少钱啊？大爷？修你给4块钱。也是给4块钱。哎，给4块钱，不要多少。哦，4块不是10块是吧？4块。哦，行，那修一下吧，大爷。上洗车间。哦，上洗车间。我2车间。大爷最近这个又搞一个车间了。哎，搞车间。怎么说哈？哦，大爷还得用手工磨一下是吧？行，怎么不快啊？好的。这个剁骨刀啊，经过大爷这个一磨一开刃，简直跟新的一样。哎，不行。这么快哈？嗯。大爷这个刃口开的不错啊。我说这个刀的刃口开的不错。不错，这太快了。太快了啊！哎。大爷这回去砍骨头还能砍个10年8年吧？那10年8年那现在砍了。行，风快吧？风快啊。行，忙吧。哎。好了，试试吧，大爷。试试。我看看回去能不能砍成骨头。好，看了哈。啊，我看看。是这个开拍啊。好。怎么样？哟，快跑！大爷，砍柴能砍骨头能砍吗？能砍这个。我砍这个大的。那砍大的哈。哦，这个这么大能砍动吗？能砍动。你看没呀？看没呀？啊，看没哈？好。哟，快跑！快！不挠。4块钱啊，大爷给这个剁骨刀啊，磨得跟新的一样。然后呢，这个刃口呢是大爷新开的一个刃口。哎。哦，确实不错。不错。当的。